往里。这么看四大盆是挺震撼哈。太震撼了，啊，那排骨我感觉老香了，得炖上。沙子菜我来，把酸菜皮也把投了吧。哎呀，刀挺快，正好。搁那边烧去，那边快啊。嗯，那边快。对，烧着吧。烧着。我来，都让我来，你就指挥我就行。倒油吧。下了。反正我们凉拌菜，生抽呗。我可以再搁点糖。嗯，我也是。嗯，以后你就叫凉菜欧巴。行。啊，等一下啊。哎，王敏来了。哎，大家把那门关上，把门关上，不想让苏和一知道。哦，就是因为我们前面就跟他们说孩子不能来，为什么不去浙江看他们啊？不也挺想孙女什么的吗？然后他说一个是孩子们也忙，机票也贵，所以呢我们想就大家伙儿给他准备往返机票，去恰恰看一下孩子啊。没问题，我们准备机票，但是呢我们玩个游戏，大家把这个东西干完了。好，行啊，咱赶紧玩完我们就开始干活了。咱赶紧玩，大家开始干活啊。来，把这凳拖到中间啊。抢凳子吗？我们传统游戏啊，接歌啊，又接歌了。你看这还能不是那个吗？挨个唱排队，很简单啊。不要来这个，什么叫很简单？上一季已经崩溃了。哦，你们玩过？是一人一句，然后必须唱完整一首歌。很熟的歌你都接不下去，接不下了。听一下哪首歌啊？哎。走旧了，哎，这可以啊。心里的话，我想要带你回家，在那深夜酒吧，那管他是跟是假，请你真情摇摆，忘记中意了他，你是最美人家，你知道吗？这是最好的时代，这是最好的时代。左边跟我一起画个龙，在你右边画一道彩虹。对，在你胸口上比划一个郭富城，左边右边摇摇头。你分一下吧，一人背几句。我觉得像那种这个简单的给范哥和涛哥，对，他们就容易记得住。第一第二我来。然后大哥在那深夜酒吧，哪管他是跟是假。完了，不，你中文你告诉我就行。哪管他是真是假，哪滚！你谁滚？又急眼了，快点吧！又急眼了！你不用唱那么标准。那不行，咱俩换，你唱一二，对。然后是请你尽情摇摆，忘记心中的他。王冕这几句，你是最美人家，你知道吗？这是最好的时代，这是最爱的时代。如此动感的节拍，非得搁门口耍帅。左边跟我一起画个龙，左边跟我一起画彩虹，在你右边画个龙。不管多热，都不能脱下我的皮大衣。东北出在霹雳地 ，DJ 抽我也着急。心里的话，我想要带你回家。哎，你这不会，这行你，带你回家，在那深夜走。大哥，你还有呢？还有，管他是真是假，心里的他，带你回家，深夜走吧，心里吧。这是最好的时代，那是最好的时代。没地儿了，心里的他，那管他是真是假。超哥，该你了。我是哪句？在那深夜走吧。那管他是真是假。东北初代 PTD。我后面是你。这自己写的看不清呢。能记住不？你俩那块儿，东北初代 BDD DJ 瞅我也着急 ，DJ 瞅我也着急。东北初代 BDD， 东北瞅我也着急 ，DJ 瞅我也着急。
东北愁，你着啥急呀？我把这个愁写的太宽了，一看就是 DJ 日秋，你知道吗？那也应该是 DJ 木秋啊，哥。是不是我想带你回家啊？对，心里的话，我想要带你回家。对啊，我想要，想要，差一个要字儿。两个食指就像两个窜天猴，不是两个手脚就像两个食指吗？对，指向闪耀的灯球。快写下来。两个食指就像两个窜天猴，指向闪耀的灯球。两个食指就像两个窜天猴，就像两个窜天猴。然后呢？食指不是吗？指向。对啊。指向什么？指向什么？指向闪耀的灯球。想给大哥挑个简单的，结果词最多。来，跟音乐走一遍。你在我后面，你在我后面。我在你后边。对，来，争取一炮成啊！多简单个歌啊！哟。哎呀，所以一听这个歌就变成这样了，还没到呢啊！咋不停呢？马上 ，1 2 1 2 3，受神雷的法，哎，我想带雷回家，在那上面走吧，那滚他谁长谁嘎。请你纵情摇摆，忘记纵意的他，泪是最美能干，你记住吗？这是最好的时代，这是最爱的时代，前面哪里来的大井盖，我拿脚往里迈。如此动感的节拍，非得搁门口耍帅，我蹦迪的动线上面怎么能有障碍？大悲城啊，飞飞机啊，东北初代 PDD 地级球也着急，画个龙在你右边画一道闪，到这段曲儿到这段了，那我咋办呢？唱错了，你俩别唱成慢的，不是大背头 BB 机50里的007，你杀头大背头 BB 机，不是那么唱的，大哥，你把我的伴奏给占据了，他把我伴奏占据了。来吧，准备啊！神来的发，哎，自然点，好，还有一点就是，你唱歌的时候不要看我，好吗？我没看你啊！你刚一直往后看我，不，我要准备的，我得让你上位啊！乖一点好吗？乖一点，好吗？不要往后看，会影响到我。好，可以，谢谢。好了啊，准备。神雷的法，我想要带雷回家，在那深夜走吧，那管他是真是假，请你纵情摇摆，忘记中意的他，雷海最美人家，你知道吗？这是最好的时代，这是最爱的时代，前面哪里来的大井盖，我拿脚往里迈。如此动感的节拍，非得搁门口耍帅，我蹦迪的动线上面怎么能有障碍？大背头 BB 机50里的007，东北初代 PDD 底下抽我也着急，我脱热都不能脱下我的皮大衣，身上动作必须跟我整齐划一，来左边跟我一起画个龙，在你右边画一道彩虹，走起，来左边跟我一起画彩虹，在你右边再画个龙，别停，在你胸口上比划一个郭富城，左边右边摇摇头，两个食指就想穿天猴，指指闪耀的天猴，哎呀，两个食指就像两个窜天猴，两个食指就像两个窜天猴嘛，指向闪耀的灯球，指向闪耀的灯球，你想的是什么？我就说两个食指就像两个窜天猴啊，你少出了两个。刚才真的很像吵架，错那咋办呢？那咋办呢？那咋？你开始咋办？也只能这样办了。那刚才排到后面问我两个啥？我俩就两个啥？两个什么？两个食指就像两个窜天猴。
两个侄子就想穿天猴。你看看你给我写的啥？两个侄子你自己写，你自己写的。哎呀妈呀，来一遍吧，行吧，来吧，后面路还长呢。One, two, three, yo！ 省内的花，想要我带你回家。我想要，谁想跟你回家呀？我想要带你回家嘛。左边、右边摇摇头，两个手指就像两个石子。指头，两个叫石指头。我要去看我的酸菜了，我不行。两个指头就像两个钻天猴。我要去看石指头，石指头。我蹦迪的动线上面怎么能有障碍 ？BB 机呀！走。大背头呢，哥？大背头呢？哥，咋就直接就 BB 机了呢？我套过了这 BB 机大背头啊。什么？什么大飞头？什么大飞头？两只 BBC 的窜天飞头，两个大飞头就像两个窜天猴。别搅和他了，马上就晕了。你现在错的频率已经往前一步步推进了。别错了啊！第一句是什么？都别错了啊！好，心里的话，我想要跟你回家。带你回家，大哥。啊，没事，好了啊，准备。哟耶，哟耶，哟哟，哈，哟，哟，耶耶，哟。One, two, three, let's go。深夜的花。我想要带你回家，在那深夜酒吧，那管他是真是假，心里总情有悲，忘掉总忆起他。你还最美丽呀，你自己走。回来什么？心里总情有悲，忘掉总忆。错了，忘记总忆起他。忘记总，我发音不标准，最主要还是。忘掉。我说的就是忘记。忘记啊。但我记调不分，我这个人。全场必须跟我一起整句话，一爸妈妈妈妈。我的大脑从来没有这么乱过。心里的他，我想要带他回家。什么东西啊？在哪生？带雷回家呀？太费劲了，我从来没想到我的歌这么有难度。在你右边这画条走，别停。在你胸口上。谁错了？我错了。你问老弟。在你右边再画个龙，你家龙按个说呀？龙不是条吗？一个冰棍儿，我能说一条冰棍儿吗？谁要说这是个好歌，真的我都跟他急。这啥歌啊？一个龙。大哥都已经是最强王者了，好吧？来吧，就是这遍了，朋友们。好，就这遍了。我已经能唱整首了。哎呦，可以啊。你唱整首吧。超哥，要不你来吧，不要什么都信。好，准备。哎，太难了，这要不是我的歌，我想死。One, two, one, two, three, let's go。心里的话，我想要带你回家。在那深夜酒吧，没毛病。他是真是假？请你总情有悲。忘记中意的他，你系最美人家，你知道吗？这是最好的时代，这是最爱的时代。前面哪里来的大井盖，我拿脚往里迈。如此动感的节拍，非给门口耍帅。不是，你这都先上班怎么？什么呢？喂，老兄，我发誓我真不是故意的，朋友们，我才不是大哥。来来来，举好。不是海涛，你别，你一定要唱准。哎，怎么？我没事啊，没拦着我呀、啊。这是原唱啊。我没事、啊。原唱。范哥，我跟你说，都不跑调了，都唱的。那就我不看他，我就不走调了。不是你们唱的，给我都不会了，还怪我们，还怪我们。来，好好来一遍啊！别闹了，别闹了，别闹了。
最后一遍，快点，干活去吧。好，来，来来来来来来。省里的花，我想要带你回家。在那深夜酒吧，哪管它是真是假。请你先前摇摆，忘记中意你他。你是最美人家，你这就吗？哎呀，这是最好的时代，这是最爱的时代。前面哪里来的大井盖，我拿脚往里迈。如此动感的节拍，非得搁门口耍帅。我蹦迪的动线上面怎么能有障碍？大背头、玉米机、五十里的007，东北出在便利店，DJ抽我也着急。热毒啊热毒，不能脱下我的皮大衣，全场动作必须跟我整齐划一。在左边，我想要带你回家。在你右边画一道彩虹，走起来。左边跟我一起画彩虹，在你右边再画个龙，别停！来左边，啊！我去你娘！哇！我回头给大哥提示一下，我就快跟不上了。我就把他一个人，随便你们给他个什么惩罚，我们去帮他们，好吧？干死我吧！要干死我吧！你们干我一个，来吧！啊，好，好，赶紧的，来来来来，最后一遍，大哥，我这次不提示了啊，不提示，不提示，来来来来来，又来了，你看这么好的综艺效果，导演组都不喜欢了，是真饿，来吧，就是这遍了，朋友们，好，就这遍了，这遍我们要最酷的、最饱满的状态，好吗？来，好，朋友们，就是这遍了，来，哎，呦呦，造型，我们造型摆出来，造型，造型不能输，来，没。2, 3, 4，新来的花，我想要带你回家。在那深夜酒吧，哪管它是真是假。请你尽情摇摆，忘记中意你他。你是最美人家，你知道吗？这是最好的时代，这是最爱的时代。前面哪里来的大井盖，我拿脚往里迈。如此动感的节拍，非得搁门口耍帅。我蹦迪的动线上面怎么能有障碍？大背头啊 ，BB 机啊，五十里的007啊，东北出在 PDD， 地基球我也着急。我坐着都不能脱下我的皮大衣，全场动作必须跟我整齐划一。来左边跟我一起画个龙，在你右边画一道彩虹，走起。来左边跟我一起画彩虹，在你右边再画个龙。别停，在你胸口上比划一个郭富城，左边右边摇摇头，两个食指就像两个天天猴，指向闪耀的灯球。雷的发，没毛病，没毛病，没毛病，那 flow 完全没毛病。雷的发，我想要带你回家，在那深夜酒吧，哪管他是真是假，请你尽情摇摆，忘记中意你他。你是最美人家，你知道吗？哎，耶！太不容易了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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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整得我半年之内不想唱这首歌了。大哥，太不容易了，太不容易，太不容易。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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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唱吐，我要吐了，真的。我们可以完成那个事情。